先生，好、哦，拍谢了哈，我领林丹过来以后来讨论。台中的林小姐，林小姐，你好，嘿，有听到吗？欸、有，请说。好，那我想从三个角度来谈，第一个就是交通的部分。嗯哼。第一个就是在新加坡哈，因为它是整个亚洲地区非常重要的一个航空转运站，所以我觉得新加坡在发展上是它有它条件上的优势、嗯、但是我觉得光是台湾本岛要发展观光在交通方面都已经非常困难，是，好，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是我们从整个环境的负载力来谈、嗯、也就是说澎湖它是一个离岛，那人口数也是不多，那如果说今天开放观光之后那么多的观光人口涌入，其实它带来的一些排泄物好、哦、这些垃圾的问题的处理、嗯、还有水资源的缺乏，这个还有能源的缺乏，这都是我们必须要考虑进去的。那第三个我们要谈就是澎湖如果真的是要发展观光的话，其实我们要看的是它的自然条件，包括它在火山地形的部分或者是在珊瑚礁的这个部分都是可以发展观光的资源，我觉得不见得说一定要发展赌场，这是我个人的看法。谢 谢台北郑先生。哎，郑先请说。郑先喂，嘿，请说。谢谢，我有两件事想说、嗯、第一个是如果我们真的要设立赌场，有一个最基本的问题我们必须要想清楚，就是谁来负责管理呢？以美国拉斯维加斯为例，内华达州就有设一个管理局来负责这些问题，但是我们看到拉斯维加斯是一个争议如此之大的地方，如果澎湖县政府没有办法去管理它，那到最后一定是被财团骑在头上吧。另外一方面我们来看，以美国纽奥良为例，他在卡崔娜飓风重创当地之后，他也试着要用赌场来重振当地的经济，而在赌场设立之后却发现到那些问题基本上还是没有解决，事实上某些部分还更恶化了。比方说 Donald Trump 想要去当地炒地皮，有当地人就说那这样子的话地价一直飙涨，我们想要盖自己的房子就不可能了。而也因此纽奥良现在比较不像是人间天堂，比较像是某些人的地狱吧。也因此我们是否会为蒙其利而先深受其害，我们真的要想清楚。谢谢。 是好，谢谢。不过我请教法师，其实刚刚这四位观众朋友都是认为说有疑虑了，尤其是大家担心说开放之后会不会为蒙其利先受其害，可是我们能不能具体谈清楚？因为大家说、啊、开放之后犯罪率会上升，对、哦、然后自杀率会上升，然后各种社会治安都会上升，可是这好像就是随便讲讲嘛，到底你们有什么具体的论述可以支持说开放赌场跟社会问题之间有什么样的关联性？是，我想呢，我们在这边看一些数据啊，这是拉斯维加斯非常辉煌的啊、有这个创赌业的佳绩的，它的自杀率全美第一，它的逃漏税全美第一，它的病态性赌徒比例呢是全美第一。什么叫做病态性赌徒？就是赌到十个手指头剁下来他都还要继续赌，赌个不停的那种、oh, OK, okay, okay. 好，那么于是呢每一个出现了一个病态性赌徒，美国呢大概就要花$20,000的税金来养这个人、mm-hmm. 哦、来挽救这个破碎的家庭、mm-hmm. 那离婚率呢也是第一，然后呢只有选举投票率呢是倒数第一。我们需不需要我们台湾变成这样的一个城市？好，我们再来看大西洋城。大西洋城呢原来它的犯罪率是全美第50、嗯、可是呢一旦开放了赌场三年飙为全美第一的犯罪率，所以我想这个都是早早。但是您谈的是说像拉斯维加斯那个模式是没有好好积极管理，如果我们从新加坡这个模式它是有配套措施的。第一个刚那个院长也有谈到他成立了所谓的赌场管制局还有全国赌博的理事会，然后如果说新加坡的民众要进去的话呢，一天要缴100块或者是一年要缴2000块的会费，这个是新加坡必有。然后21岁以下的信用不良的低收入户还有自动放弃的人通通都不准进场，也不可以，也赌场也不可以贷款给这些新加坡公民。然后呢如果他也建立了所谓的损失控制限额，你进去比如说我跟他传500块5000块被掉，就是这个限额而已。然后也禁止广告啦赞助商。这个如果说我们一个有管理的模式，是不是您刚谈的那些社会问题就可以避免？好，我告诉你哈，新加坡它是一个开明专制的国家，就是官员的权力是非常大，而且它岛非常的小，很好控管、哦、所以呢他这么建级履级也许他办得到。请问一下我们的官员
看到立法委员砍砍杀杀他们的预算，他们会不低头吗？我在立法院看到太多的官员只好为了现实不得不低头签下一些不应该签的字。那么再来一点，就是刚刚我们来谈到新加坡的这些所谓的管理的条例，很简单，因为新加坡旁边有个马来西亚，马来西亚就有云顶赌场，我去过看云顶，云顶马来西亚人多保护马来人啊，他不准马来人进去赌，欢迎华人去赌，所以那里一票的新加坡人过去赌，那产生一种磁吸作用，所以新加坡他觉得他受不起这样的损失，他试图挽回来，那么于是他定了一些门槛，意思就是说我尽量保持精华，垃圾丢给马来西亚。所以你以为说这些所谓记录不良啦、啊，或者说不到20岁的人啦、啊，或者说被配偶管制了不准进场的那些人，他会不赌吗？他一旦有了赌场，让他成为病态性的赌徒以后，我跟你说剁了10个10指头发誓不赌，他也是会赌，因此他会到云顶去赌的。他新加坡管理太好，他会到云顶去赌。那请问在台湾来说，如果我们能够这样见机履机，有这样的一个观光赌场，请问地下赌场还存不存在？我们的警察能够抵挡得了地下赌场的利益诱惑吗？那么于是你不是说赌是天性，所以不能禁止就让它地上化，让它方便管理吗？不对，那些没有办法制止的依然在地下，地下照样猖獗，就跟我们开放乐透彩现在还是有点合彩一样，完全一样。